一张。说在母亲已将他接回来了，妹子他就和你稍稍进来。我哪里去叫啊？母亲，我娘子她在哪里？哎，她在哪里？我怎能知道啊？等你妹妹去吧。妹子，我娘子到底在哪里呀？姑姑，我老实地告诉你吧，昨天呀，恰自己俩嫂嫂回来。今天一早，房中恰不见他的人，我们也正在找寻你。难道娘是他？啊，母亲，昨日才将他接了回来，今天怎么又会不见了呢？这我怎能知道呢？请问母亲，昨日为何要将他接回家来？娘有病，才把他接回来的呀。母亲得的什么病？是疾病啊。小哥，夫人昨天根本没有生病。两光，你不说些什么？夫人是没有生病吗？两光，你用种子讲了。是，小哥，昨天小姐命我去接大娘回来，可是夫人生了疾病，可是等大娘回来一看啊，夫人好好的坐在道上，哪里有什么病啊？两光，你胡说！夫人是没有生病吗？我又没有骗人。管得给我滚！两光，儿女怎么样？原来是问小姐将大娘关在房里往上来说。此夜来为他飞，看来我娘子已随机。两夫两宝，为学不嫁的与我夫中牺牲。哪个道理？啊，办事子，要是你好放肆！查不见我娘子谁花，要是不当
是银本四大，难道你也像我们母女叫神佛噻？你说什么？我说他银本四大，是是。相公，我们前前后后郎现在都是那苦了，官人不及大娘，连个银子也没有，你们都与我滚！你不要害我的娘子！要是你为了一个来历不明的敌人，竟敢对我施仇礼，真是岂有此理！哼！老实地告诉你，她就是朝廷亲爱丈母娘，我们就是把她杀了，也没有什么大不了。你们害死了我的娘子！哎呀！要是你尽管手到凭我告诉你弟弟早就不饶你，娘啊，去告诉弟弟去。你这个小畜生！娘子。与娘子见了。
在月北不见兮，我长断心碎。会不该哭上就在高飞，会不该情比里两里分开。娘子，春朝多少事难在，娘子，这夜恨在情啊！从今陈姑娘西凉人为，我愿在你到有事，人上人啊对。娘子呀，娘子，听相公声声哭泣吧，天大的人儿也悲伤。他自知多情自不伤，我真诚心在他满身相公，请用神汤。谁要用什么神汤？娘子，你死得好苦啊！相公不必伤心，大娘探望安在呀？你是谁？大娘她不能死啊！啊？她不能死？啊！不想，相公你有所不知，昨日夫人小姐将大娘到处往来，只是今日一早又送货查访，不想心中不忍，故问昨夜三更偷了数日，是否大娘逃走了？不想，你此话是当真？当真，故说呀。不想，你心我也忘了。哎呀，相公，我在做明天。不想，你跟大娘到我哪里去啊？大娘到我那里后相。相公，你何不再到吕相公家去问问？对呀，神秘是中风有谁？